在台湾的街头、公园或车站，我们常常可以看到来自东南亚国家的移工身影。他们或许在工厂的生产线上挥汗，或许在家庭中细心照顾长者。截至2024年9月底，台湾的外籍移工人数已经突破80万人。这群主要来自印尼、越南、菲律宾、泰国等国家的劳动者，为台湾的经济和社会默默奉献。他们为什么会离乡背井选择台湾？对多数台湾人而言，这个问题既让人好奇，也引发我们对自身优势的思考。接下来，我们将从薪资、工作条件、文化适应以及政府政策等角度，深入探讨台湾如何成为东南亚移工心目中的首选工作地。对于移工来说，最直接的吸引力莫过于薪水。相较于他们的母国，台湾提供了明显较高的工资水准。这些来自经济发展相对较弱国家的劳动者，在本国往往难以找到足以养家糊口的工作，因此选择出国寻求更高薪资。以越南为例，当地一般工厂劳工月薪可能仅折合新台币数千元，但在台湾工作每月至少有基本工资26000、7000元，加上加班收入后更可观。尤其近年来台湾基本薪资连续调升，2022年将家庭看护工等家事移工的月薪从先前的17000元提高到2万元，整体基本工资也在2023年调高至26400元，2024年进一步上调，2025年预计达到约28590元之谱。对移工而言，台湾的薪资水准呈现稳步上升趋势，意味着只要努力工作，他们寄回家的钱也一年比一年多。除了绝对数字上的薪资，台湾的劳动条件在许多方面也具吸引力。首先，台湾的劳动法令对外籍劳工有一定的保障，在制造业等领域工作的移工，与本国劳工一样受到劳动基准法保护，享有基本工资、工时上限、加班费计算等权益。虽然家庭看护工等社福移工过去未全面纳入劳基法，但政府也正逐步改善其待遇，例如要求雇主给予适当休息时间，以及纳入全民健保与劳保。在台湾，多数移工都能享有医疗保险，一旦生病受伤，可以负担得起治疗费用，这一点在其他国家未必做得到。此外，台湾社会相对安全，治安良好，移工不用太担心人身安全问题，生活环境便利，遍布的超商与医院让远离家乡的生活不至于太困苦。许多移工朋友私下都表示，台湾虽然工作辛苦，但基本生活品质有保障，让他们能安心打拼存钱。值得一提的是，台湾对移工的工作时数管控相当严格，每周至少有1天休息日，不允许过度加班或在休假日兼差。从移工角度看，充分休息有助于健康，也让他们有时间与同乡聚会，疏解思乡之情。不过，这项规定对有些想多赚钱的移工而言，反而成为一种限制。当景气不佳时，有移工反映工厂订单不足，导致平日无法加班，周末想出去兼差挣点外快，又属违法。相较之下，在日本或南韩的工厂，移工若愿意，往往可以通过加班大幅增加收入。因此，台湾在保护劳工与提供赚钱机会之间取得了平衡，保障基本权益的同时，也可能减少了移工快速累积收入的机会。对多数移工来说，台湾稳定且相对轻松的工作节奏仍是值得珍惜的优点，但也有少数人为追求更高薪资而转赴他国发展。语言和文化适应也是外籍劳工选择目的地时的重要考量。相较于日文，韩文对东南亚移工而言完全陌生，中文的语言门槛相对没那么高。许多越南籍移工在学校时就学过汉字或中文基础，印尼的一些华人社群也使用中文，菲律宾人则有一定英语优势，可以和台湾人基本沟通。对移工而言，来台工作不需要先通过艰难的语言考试，到了工作现场再一边做一边学即可。很多移工来台后半年内就能掌握日常所需的基本中文，有的还学会用流利的中文与雇主聊天。这种语言上的亲近感大大降低了他们的适应压力。文化方面，台湾社会对多元文化与宗教相当包容，这给了外籍移工安心感。举例来说，印尼移工多半信仰伊斯兰教，在台湾，他们可以自由前往清真寺礼拜，
例如台北车站附近的清真寺，每逢周末就聚集许多印尼朋友。饮食方面也买得到清真认证的食品或印尼家乡味调料。在中部和南部地区，也有穆斯林友善餐厅供应符合清真规范的餐点。对比某些中东国家，虽同为伊斯兰文化，却可能存在劳工人权问题。在台湾，他们既能信仰自由，又有人身安全保障。再看菲律宾移工，他们多数信奉天主教或基督教。台湾各城市都有天主教堂，每到礼拜天便有菲律宾劳工聚集做礼拜、唱诗歌。台北市还形成了著名的小菲律宾社区，满足了他们的心灵寄托和社交需求。这种宗教与文化上的熟悉感，使移工在异乡也能找到家的感觉。台湾人在文化上与许多东南亚国家有相通之处，社会风气相对温和友善，也让移工较容易融入。在台湾街头，民众对外籍移工大多抱以包容态度，尽管偶尔也有误解与偏见，但近年来社会对移工的尊重正在提升。有些移工在台工作多年，甚至爱上了台湾的文化与生活方式。例如有印尼移工分享到，他因为迷上台湾流行音乐和美食，在结束工作返乡时，带走的不仅是积蓄，还有满满的台湾回忆和一口流利的中文。对这些远道而来的朋友们而言，台湾不只是赚钱的地方，同时也成为他们人生的重要篇章。这种情感连结进一步巩固了台湾作为移工首选地的地位。除了薪资和文化因素，政府的政策与仲介制度也深深影响移工对台湾的观感与选择。台湾自1989年开始引进外籍劳工，有计划地开放印尼、泰国等亚洲国家劳动力来台。然而，多年来台湾主要采取民间仲介公司媒合的模式，引发了不少争议。一方面，仲介协助处理繁杂的手续，确实降低了雇主和移工配对的难度，但另一方面，仲介收取的高额费用却往往转嫁到移工身上。许多移工在出国前不得不借贷缴纳仲介费，抵台后前一年赚的钱大半都拿来还债。据统计，过去印尼、越南等国的移工赴台前缴交的仲介及训练费用可能高达新台币15至20万元，背负沉重债务让他们压力倍增，也埋下部分移工日后逃跑转投高薪黑市工作的诱因。对此，台湾政府其实有所警觉，并逐步改革。例如，政府设立了直接聘雇服务中心，提供雇主和移工透过官方管道直接对接的机会，减少对私人仲介的依赖。然而，由于语言沟通及资讯不对称等原因，直接聘雇的比例仍不高，大部分移工来台仍经由仲介安排。近年来，部分劳工输出国也试图介入仲介费问题。2021年前后，印尼政府曾宣布对输出到台湾的家庭类移工实施零付费政策，要求所有仲介和出国费用改由台湾雇主承担。此举一度让台湾家庭雇主望而却步，也造成印尼看护工来台人数骤减。经过多次双边谈判，印尼方面最终同意排除台湾，不强制执行零付费政策，但交换条件是台湾需调高家庭看护工薪资至每月2万元。劳动部随即在2022年8月拍板调薪。印尼在确认台湾提高薪资后，恢复输出台湾移工。这场风波凸显出台湾对印尼劳工的依赖，以及政府在平衡雇主负担与移工权益上的努力。除了着眼引进，更长远的政策重点在于留才。过去外籍劳工在台工作有年限上限，最长工作满12年便需返回母国，无法在台长期落地生根。不过随着台湾劳动力缺口日益严重，政府开始严拟让部分表现优良且具技能的移工长期留下。2022年，行政院通过新措施，允许在台工作满6年，并具备一定技能或薪资水准的移工申请转为中阶技术人力，之后再工作满5年，即可申请永久居留。换言之，一位移工如果在台勤奋工作11年且升级技能，就有机会真正落户台湾，成为社会一份子。这项政策被视为吸引优秀移工长期留任的里程碑，不仅让移工看到职涯发展与移民的希望，也替台湾未来的人口结构注入可能的新血。总体来说，台湾政府在移工政策上正朝着更开放友善的方向调整，
然而挑战仍然存在。例如，目前法令规定，移工不得随意转换雇主，若工作遇到不合理待遇，必须举证特定情形才可更换雇主。这使部分移工面对恶劣工作环境时选择忍耐或逃逸，而不是有管道合法转职。再如前述的休假、兼差禁令，某种程度上限制了移工自行增加收入的弹性。有专家建议政府考虑适度开放移工申请第二份合法工作，既可满足移工多赚钱的需求，也能为产业提供弹性人力来源。未来政策如何拿捏这些尺度，将影响台湾对外籍劳工的吸引力能否持续保持领先。东南亚各国的移工因国情与文化不同，选择台湾的原因也各有侧重。我们分别来看看印尼、越南、菲律宾和泰国劳工眼中的台湾魅力。对印尼人而言，台湾一直是最热门的海外工作目的地之一。台湾现有的外籍移工中，印尼籍人数最多，超过30万人，其中多数是赴台从事家庭看护工等社服工作，也有部分在工厂或渔业工作。印尼劳工首选台湾，首先在于薪资上的巨大落差。在印尼当地，即便是受过高等教育的人，月薪可能也只有台币几千元到1万元出头。而在台湾，从事照顾工作的移工每月有固定2万元收入，工厂作业员则有更高的基本薪和加班费。这对许多肩负家庭经济重担的印尼人来说是难以拒绝的诱因。很多印尼移工怀抱着明确的梦想来台，努力工作数年，存下一笔钱回乡创业或盖房子，让家人过上更好的生活。除了钱，宗教文化的考量是印尼移工偏爱台湾的一大原因。印尼是穆斯林人口居多的国家，他们在选择工作地时非常在意当地能否尊重并允许其信仰实践。台湾在这方面表现优异，不仅有清真寺供奉，社会也尊重穆斯林的礼拜和斋戒需求。例如每逢斋月，许多台湾雇主会体谅印尼籍看护白天禁食的习俗，调整工作强度，并提供清真食品。相较之下，一些印尼移工曾前往中东国家工作，尽管宗教同源，但因当地对外籍劳工管制严厉，生活枯燥，使他们更珍惜台湾自由友善的环境。台湾街头也逐渐出现印尼餐馆、杂货店，如台北车站附近就有被称为小印尼的商圈，贩售印尼美食和日用品，让移工们解思乡之情。在台湾工作的日子里，印尼朋友发现他们可以同时实现赚钱和信仰2个目标，难怪许多人一待就是几年，甚至还有移工在台湾找到人生伴侣，真正落地生根的案例。早年台湾对越南劳工的吸引力极强，自1999年台湾开放引进越南移工以来，台湾长期是越南对外输出劳工的首选国家。截至2017年底，在台工作的越南移工将近21万人，尤其在台湾制造业的产线上，越南劳工一度占了近1半比例。这种偏好的背后有着深厚的语言与历史因素。越南与中国有悠久的渊源，越南语中夹杂不少汉语介词，老一辈越南人还有人会使用汉字。对越南劳工来说，中文发音虽然不易，但多少有熟悉感，比起从零开始学日文、韩文要容易一些。此外，台湾在越战后期曾接受大批越南难民及新娘移民，许多台湾家庭中有越南籍的媳妇，两地民间交流并不陌生。透过亲友介绍或口耳相传，不少越南青年认为台湾人对越南人友善，工作机会也稳定，于是把台湾视为出国工作的首选。然而近几年，越南移工的选择正在发生变化，主要原因之一是越南本身经济的崛起。过去10年，越南经济高速成长，每年维持约 7% 左右的增长率。随着国际制造业资本涌入，越南北部形成大量工厂聚落，提供了许多本地就业机会。当国内就能找到组装电子、制鞋、纺织的工作时，年轻一代对出国打工的热情自然下降。另外，越南年轻世代的受教育程度大幅提高，许多大学生毕业后即便一时找不到理想工作，他们对工作的期望也比父母辈更高，不愿再像旧时代那样吃苦耐劳地从事海外血汗工作。对这些受过高等教育的年轻人而言，远赴台湾进工厂拼命加班赚钱的生活吸引力减弱，他们更向往日本、南韩那样工资更高、社会发达的国家。事实上，2018年起，
日本取代台湾，成为越南输出劳工最大的目的地。2019年，越南共15万名劳工出国，其中超过一半前往日本，约8万人；选择台湾的仅约5万4千人。日本企业开出的薪资及加班机会远胜台湾，使得不少年轻的越南劳工转向日本发展，台湾对他们的吸引力明显下滑。尽管如此，台湾对越南移工而言并未失去魅力，只是形象从唯一选择转为众多选择之一。仍有许多越南朋友由于语言基础较好，或亲友已在台工作，持续将台湾视为理想去处。特别是在台湾的电子代工、金属加工等产业中，越南劳工表现勤奋，深受雇主肯定。对他们来说，台湾依旧是一片可实现梦想的土地，只是台湾需要更加努力，在薪资与发展空间上与其他竞争国较劲，才能重新抓住越南年轻劳工的心。菲律宾是另一个台湾主要移工来源国，目前约有10多万名菲律宾劳工在台湾工作。与印尼、越南移工略有不同的是，菲律宾劳工的英语能力和教育水准使他们在台湾就业市场上展现出一些独特优势。台湾的高科技产业和半导体工厂里聚集了不少菲律宾技术员的身影。由于菲律宾推行英文教育，不少非籍移工具备大专学历或技职训练背景，他们的英文沟通能力使其更容易适应台湾跨国企业的工作环境。一些电子大厂的台籍主管也反映，菲律宾员工在理解机械操作手册、遵守安全规范方面表现良好，这或许与语言能力与教育背景相关。当然，菲律宾移工和其他国家移工一样，看重的是台湾带来的经济改善。菲律宾国内失业率长期偏高，薪资水平有限，许多专业人才也选择出国工作养家。到台湾工作，每月收入至少数百美元起跳，远高于菲律宾当地一般工作的薪水。更重要的是，台湾工作环境安全且离家不算太远，相比于远赴中东或航海捕鱼冒险，不少年轻菲律宾人更愿意选择离家仅2-3小时航程的台湾，就算想念家人也比较方便返乡探视。同时，台湾开放的资讯环境与自由民主氛围对习惯美式流行文化的菲律宾移工颇具吸引力。在台湾，他们可以自在使用社群媒体，观看喜欢的影视内容，也能与台湾朋友交流文化。周末时，常可见到非籍劳工3-5成群逛街购物，品尝台湾小吃，或相约打篮球、卡拉 OK， 充分享受生活乐趣。相较一些仅将外劳视为廉价劳力的国家，台湾多元开放的社会让菲律宾移工感受到被尊重，这也增强了他们对台湾的好感。此外，菲律宾移工在台湾还形成了紧密的社群网络。台湾的天主教教会和菲律宾籍神职人员对在台菲劳提供了精神支柱，每逢节庆还举办活动凝聚乡情。例如圣诞节期间，菲律宾移工常在教堂举办传统庆祝仪式，台湾当地的教友也会参与，一起唱诗祈祷。这些温馨的互动使菲律宾朋友深感台湾的人情味。对他们而言，选择台湾不仅是为了养家，更是一种人生体验，既能提升专业技能，累积国际工作经验，也在异国他乡找到一个友善的港湾。泰国曾是在台湾外籍劳工构成中举足轻重的国家。早于1990年代，台湾的重大工程建设现场随处可见泰国劳工的身影，他们吃苦耐劳，为台湾的基础建设立下汗马功劳。然而进入21世纪后，泰国移工赴台人数呈现下降趋势，近年在台籍移工仅占总数的一小部分。这一方面是因为泰国国内经济发展逐渐追上，与台湾的薪资差距缩小。对许多泰国人来说，如今出国工作的吸引力不如往昔强烈。若在家乡工作收入和台湾相差无几，就没有必要远离亲人漂泊海外。特别是泰国近年来最低工资上调，某些地区月薪水准已逼近台湾，加上物价较低，在经济账上出国未必划算。另一方面，泰国政府和日本、韩国之间也开辟了新的劳工合作渠道，不少泰国年轻劳工选择前往日韩从事服务业和技术业，分散了原本可能来台的人力。即便如此，台湾对泰国移工仍保持一定吸引力，主要集中在特定领域，例如台湾的渔船船员与部分农场劳动力。
至今仍仰赖吃苦耐劳且具相关经验的泰国人。此外，泰国移工的中文适应力普遍不错，他们中很多人在台湾工作数年后，可以用华语与雇主闲话家常，融入程度很高。泰国和台湾同属儒家文化圈，人情味浓厚，这让泰国朋友在台湾有宾至如归的感受。不过从整体趋势来看，泰国移工未来来台人数恐怕难有大幅成长。在泰国逐渐富裕，自身也从劳力输出国变成输入国的背景下，台湾需开拓新的劳力来源以填补缺口。要了解台湾为何能在移工心中胜出，也需要将台湾与其他热门目的地做横向比较。东亚和东南亚地区中，南韩、新加坡、马来西亚等也是东南亚移工经常前往的国家，各有优劣。近年来，南韩积极引进外籍劳工，弥补劳动力不足，对东南亚移工极具吸引力。最直接的优势是薪资高，南韩法定基本工资折合新台币约35000元，比台湾高出将近1倍。不少在韩国工作的外籍劳工即使不加班，每月收入也可达台币3万元以上，若肯加班存钱更是飞快。另外，韩国的官方引进制度由政府主导，杜绝了民间中介剥削，移工几乎不用垫付巨额中介费就能出国工作。然而韩国也有让部分移工却步的地方。首先是语言门槛高，韩国要求申请外劳名额者必须通过韩语考试，许多文化程度不高的劳工无法达标。其次，韩国冬季寒冷，工时长，职场文化严厉等，都可能让习惯热带和相对温和工作氛围的东南亚移工感到压力。不少曾在韩工作的移工分享到，韩国虽赚钱多，但生活压力比台湾大，加上当地有些民众对外劳存有偏见，让他们心情上不好受。因此，台湾虽然薪资不及韩国，却胜在气候适宜、民情友善、进入门槛低，对某些移工而言反而更具吸引力。正如台湾国际劳工协会一位研究员所分析的，台湾劳动法令对移工的保护较日韩完善，基本薪资持续增加，而且语言比较没有障碍，移工还是会想来。这说明在与韩国的竞争中，台湾依靠的是综合环境优势，而非单纯砸钱比拼。新加坡作为亚洲高度发达的城市国家，新加坡对外籍劳工的需求量惊人。目前，新加坡约有129万外籍工作者，占全体就业人数的将近40%。对东南亚移工来说，新加坡的吸引力首先在于语言，英语和马来语是新加坡的官方语言，这对来自马来西亚、印尼等国的劳工非常友好，沟通几乎无缝对接。即使是越南、缅甸等国移工，只要会一些基本英文，在新加坡生活工作都不成问题。其次，新加坡社会治安良好，基础建设先进，外籍劳工的居住环境与生活便利性都很好。然而，新加坡并非处处领先，尤其在薪资方面，新加坡对低技能外劳采取低工资政策。例如，新加坡家庭女佣的月薪一般仅新币500到600元，折合台币1万多元，明显低于台湾家庭看护工2万元的水准。新加坡虽然没有法定最低工资，但政府透过配额和税费控制外劳薪资成本，导致许多移工在新加坡工作数年存款未必比在台湾多。此外，新加坡外劳生活受限较多，部分雇主对家庭佣工实施严格管理，限制外出休假，这在台湾较少见。可以说，新加坡提供的是一个安全且文化相融的环境，但移工未必能在那里赚到比台湾更多的钱，或者享有更多自由。对比之下，台湾给了移工更高的经济回报和休息权益，这也是不少移工在衡量后选择台湾的重要原因之一。马来西亚地理上与印尼比邻的马来西亚是印尼移工另一大输出目的地，在语言和文化上，马来西亚与印尼极为相近，印尼人到马国工作基本没有语言障碍，再加上距离近、路费低，往来探亲方便，因而传统上吸引许多印尼劳工前往。然而马来西亚的工资水准明显偏低，马来西亚当前的最低月薪约为1500马币，折合台币1万出头，远低于台湾的水平。此外，马来西亚部分行业的外劳工作条件并不理想，曾有印尼女佣在当地遭受虐待的事件，引发印尼政府暂时冻结输出。
相较而言，台湾对印尼移工提供的薪资更优渥，法律保障也较健全。虽然马来西亚对穆斯林移工来说宗教文化完全相通，但如果最终目的是为了经济累积，多数人还是更青睐薪资更高的台湾或其他地区。对越南、菲律宾等国的劳工也是类似情况。马来西亚或许在文化上比较没有隔阂，但就赚钱这一关键目标而言，台湾能带来的收益与发展更胜一筹。因此，马来西亚近年来在争取高素质移工方面逐渐处于劣势，很多移工把它当作备选，只有在无法前往台湾、日本、韩国时才退而求其次。总体来看，台湾与韩国、新加坡、马来西亚等竞争对手相比，各有千秋。台湾没有韩国那么高的工资，没有新加坡那样的英语环境，也没有马来西亚与印尼一样的语言互通，但台湾胜在均衡发展，薪资虽非最高，但尚具竞争力，文化虽有差异，但兼具包容性，社会发达程度居中，却提供了良好治安与生活品质。对很多移工而言，台湾就是综合了能赚钱又过得去两项要素的最佳选择。自2020年以来，全球移工市场出现诸多新趋势，台湾作为移工首选地的地位也面临挑战与转变。首先，受到新冠疫情影响，2020年至2021年间，台湾一度暂停移工入境，导致本地劳动力短缺问题浮现。疫情趋缓后，台湾急需补充人力，移工人数在短时间内迅速增加并创下新高。然而经历这场震荡，台湾社会更加意识到不能将移工供应视为理所当然。未来若再次发生全球性事件或输出国政策改变，都可能影响移工来源的稳定性。因此，台湾开始积极开发新的移工来源国，以降低过度依赖某几国的风险。最近台湾就与印度商讨签署移工引进的合作备忘录，计划开放印度东北部地区的劳工来台工作。若进展顺利，未来台湾的移工来源将更为多元，减少过往印尼、越南两国独大的局面。再者，各劳工输出国自身的发展正改变着移工流动的方向。前文提到，越南经济起飞，年轻劳工对台湾热情降低，就是一大例子。类似的情况也可能发生在其他国家。随着东南亚整体经济水平提升，未来会有更多潜在移工选择留在本国发展，或转往欧美等地寻求更高收入。例如近年来一些欧洲国家，如德国，放宽外国技术劳工移民条件，吸引越南、菲律宾的专业人才前往。这意味着台湾在中低技术层次劳工的招募上，不仅面对日韩等亚洲邻国竞争，还可能受到更远方市场的分流。在这场国际抢工战争中，各国无不祭出优惠措施，留住和吸引移工。南韩延长了外籍劳工居留年限，并提高最低工资。日本也在严拟给予技术实习生更好的待遇和在留机会。与此同时，台湾社会近年来开始反思自身对待移工的态度，要求提供更人道的工作与生活条件。如果台湾不能与时俱进地改善薪资与政策，将来在国际劳动力市场上可能日益失去吸引力。所幸的是，台湾政府和民间已经展现出改变的意愿，从调涨移工薪资、推行中阶技术移工留才，到讨论废除私人仲介改由政府直接聘雇等等，都显示出台湾希望成为一个对外籍劳工更友善进步的国家。每年国内也举办移工文化活动和游行，让移工有机会发声，争取自己的权益与尊严。台湾年轻一代对外籍劳工的贡献有更高的肯定，社会上移工也是我们的一份子的共识正在形成。这种态度的转变将是台湾继续吸引优秀移工的重要软实力。毕竟对很多人来说，选择工作地不仅考虑钱，更考虑在那里生活是否有尊严、被善待。总而言之，台湾能成为东南亚移工的首选工作地，绝非偶然。较高的薪资和稳定的工作，满足了他们改善生活的期待，包容多元的文化和安全便利的环境，减轻了他们远离家乡的陌生感。逐步完善的政策和法规，为他们提供了保障与未来发展的可能性。在印尼姑娘、越南小伙、菲律宾技术员乃至泰国师傅们的心目中，台湾仿佛是一块可以实现梦想的宝地。在这里，他们用汗水换取报酬，同时也收获友情与成长。一位曾在台湾工作的移工坦言，台湾给我的不只是存款数字的增加，
还有视野的开阔和人生经验的丰富。这大概道出了许多移工的心声。展望未来，台湾要继续扮演东南亚移工首选天堂的角色，还需要持续努力。全球劳动力市场的竞争只会越演越烈，台湾必须不断提升自身的吸引力，包括适度提高薪资水准，改善移工人权保障，简化繁琐的聘雇流程，以及鼓励社会对移工更加友善包容。唯有如此，才能在越来越多元的选项中，让远方的他们依然愿意把人生的重要篇章留在台湾书写。对我们台湾人而言，这些外籍移工不是冷冰冰的劳动数字，而是一个个有血有肉、怀抱梦想的人。他们为台湾奉献青春与才华，台湾也因他们的加入变得更丰富多彩。我们理当以感恩和尊重的心，珍惜这段与东南亚移工相伴相生的缘分，让台湾持续成为他们心中理想的第二故乡。